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真正是惊死人哦！你看看这个大货车弄入去人的徛街，南投草屯张尾仔马有一台载着怪手的货车，讲档啊害去，驶这个路架的路段时阵打无档啊，直接就弄入去。T2型路口的人家厝，先来弄破掉徛街围墙啊大门，刷落来弄入去人家厝的1楼。这个现场就袂输去用炸弹来崩过共款咱的卢厂厂。加在做工啊有保庇，当时这个厝主一家伙啊，拢伫1楼后边客厅咧食饭，幸运度过一劫，一家人拢平安。一个载怪手货车弄破人家厝的大门甲围墙啊，刷来佫挤入去1楼。换一个角度来看，这台货车经过路架路段，经过丁字路口，刷了直接冲入人家厝。有伫家，阮就伫后壁咧食饭，然后飙入来咧，再出来看到规个拢挤啊！伊讲伊伫边顶遐落来啊，打无档啊。现场袂输是炸弹崩过共款，这台货车怪手拢徛伫厝内，这间厝甲停伫门口的车拢有去伤到，造成建筑物以及停放内部的车辆造成毁损。所幸只有洪姓驾驶1人轻微擦伤。昨尾仔嘛，这台货车驶过草屯的南平路，因为这个路段是较长的路架，想不到这台货车打无档啊，砰一声，直接就挤入去。是安怎啊？发生啥代志？刹车失灵。 1楼的头前是办公室，当时这机会伫1楼后边客厅伫食饭，才无代志。他撞进来的那个时间，我都是在办公室做账的。今天因为工厂比较忙，所以我晚一点出门的啦，要不然我应该是首当其冲，因为我就坐在这边。对，好险，真的。唔那人惊到，连狗嘛惊到，密伫内底唔敢出来。狗狗就出来了。 加在狗冒吹到，当时加在无人坐伫办公室，无造成人员的伤亡。有关车祸原因加赔偿的责任，佫需要警方进一步的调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品轩。想要跟我一起品味生活中的大小事吗？一定要赶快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赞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